来脱口秀的一个最初的目标是什么吗？我最初的目标是能过突围赛就行。袅袅的建议季，袅袅，第一轮突围赛能四登晋级吗？不能。大家好，我是袅袅。我也是一个全职之女说师。我之前一个人在上海居家了2个月，怎么说呢，我现在特别热爱社交。因为一个人居家真的非常难熬。我之前完全不会做饭，有人问我说，你一个女孩子难道之前没玩过厨房玩具，没玩过过家家吗？我也玩过家家哈，但因为我从小就话少又懒得动呢，我都是演爸爸。我妈也经常劝我说你要学学做饭，但对我来说做饭很难有成就感，因为你饭做得再好都很难把劳动成果留存下来。我妈说，但几年前还出土了几个魏晋南北朝的饺子。我说，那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它好吃的话呢，当初根本就不会被剩下来。总之我平时都是点外卖，真到自己做的时候才知道和别人差距有多大。别人都会一些拿手菜，会说这个菜我特别拿手，我只能说这个菜我非常棘手。除此之外我还会一些烫手菜和切手菜。除了操作上的困难，我还缺乏常识。我在家用平底锅小心翼翼地做了一周的炒鸡蛋，才发现要做一个成型的鸡蛋饼呢，是要加面粉的。我知道了这个诀窍，又把饼做得太厚。那天我打开一个5分钟快手菜视频，然后在厨房里忙活了2个小时，最后做的那个鸡蛋饼外焦里生，外面已经焦黑了，切开里面还会流汤，外有致癌物质，内含沙门氏菌。我的朋友听闻了我的事迹呢，都说我是绝命厨师。总之短短2个月的时间，我烧坏了2个锅，手机进水了一次，煎个鸡蛋还把煤气灶的灶眼堵死了。我总结出了规律，我干的活越多，我家能用的东西越少。我的朋友都很担心我，说你小心点别把家给点了。我说放心吧，灶眼已经堵死了。最让人挫败的是，经历了这种种的困难呢，我做的饭仍然非常难吃。每天我做饭2小时，吃饭10分钟，洗锅1小时。谁能想到这其中最煎熬的竟然是中间的那10分钟。厨房在文艺作品里是世俗和平庸的象征，但我们都误会了，厨房是个非常危险的地方。厨房里有刀，有火，有油锅，你们知道哪里还有这个配置吗？地狱。这也就是我对厨房的感受，我也理解了为什么大家去这2个地方用的动词都是同一个。所以当别人问我你下厨房吗，我都会说我下地狱。我每天要下3次地狱，我一个人住吗？我不下地狱谁下地狱？我才做了几天饭就崩溃了。我又一想，妈妈做了20多年的饭，我心里现在想起来就会觉得很崇敬。有人问我说，那你现在一定很想吃到妈妈做的饭吧？那倒也没有。我妈做的饭也不好吃，我在上海还要给我爸点外卖呢。也有朋友安慰我说，你不会做饭呢，正好筛掉了一批不合适的男生。我说对，我筛掉了一批需要吃饭的男生。教育部发布了新的劳动课程标准，从今年9月起呢，小学6年级的学生也要会做3道家常菜。怎么说呢，我想生孩子。
哎呦，真好，真好。你们也知道我们的比赛压力很大，所以我昨天请了几个演员朋友哈去我家吃饭，时间应该也差不多。我今年的策略就是要想避免他们站起来挑战我呢，就先让他们站不起来。我来之前还想我的稿子里有地狱会不会太沉重了呢，但今天看到这个舞台所以我现在心态非常的平稳啊，只有两条路啊，晋级上天堂，淘汰下厨房。上天堂，谢谢大家，我是娘娘。恭喜娘娘成功晋级天花板。这一轮有晋级的信心吗？没有。大家好，我是娘娘。去年我讲了容貌焦虑的段子是吧，今年我就开始身材焦虑了。因为之前我看到一张表格，上面有我们很多人的身体数据，就有个同事指着其中的一栏问，这是谁的臀围啊这么大，服装老师说这是袅袅的腰围。我就琢磨着该减肥了，我妈也很关心，不知道她从哪儿听来一句健身圈的口号，说自律给你自由。我当时听了我就有点生气，我想上高中的时候你说上了大学你就自由了，上大学你说工作了自己赚钱就自由了，工作了你告诉我下了班就自由了，好不容易熬到下班你告诉我自律给你自由，就能不能不要再给我画饼了，我咽不进去了，我在戒碳水呀。我说我一个搞脱口秀的，我不靠脸吃饭是吧，我平时的工作就是搞创作。我妈说创作怎么了，很多作家也都在健身呀，你看人家海明威是吧，茨威格。我说妈妈你是真的会举例子，死得比这俩惨的作家都不多呀。我觉得自律和自留这两个词本身就很矛盾，现在网上到处都是很矛盾的话。我在知乎上看到一个问题，说年轻人如何佛系的奋斗。我想你都要奋斗了还要佛系，这也太矛盾了，怎么奋斗啊。南无阿弥陀佛。我觉得自律给你自由这句话他真正想表达的是好身材能吸引异性，健身有助于求偶，所以想到这里我就去健身房了。我是为了去积累素材。我早就知道健身房是当代著名的消费陷阱，果然一进去就有一个教练要给我卖课，他说你的体态有问题。我说对，我圆肩驼背骨盆前倾还有膝超伸的问题，整个人看起来没有自信，再不健身就完了。教练说啊，你也学过 PUA 啊。后来又来了一个教练，让我真的对健身产生了一些兴趣哈，因为他教得很专业，也不着急卖课，最重要的是他还是一个帅哥。对，我也有眼睛。他会教我做一些器械，有的器械就特别磨手，我做完一组就会搓搓手。教练说你刚开始练手上还没有茧子，我手上茧子就很厚，你摸。当时我就想我的天呀，帅哥让我摸他的手了。开玩笑，我想的是你胸肌上有茧子吗。然后就摸了嘛，就买了10000块钱的课。有的时候你明知那是消费陷阱，但当陷阱里站着一个帅哥的时候，你只会感到喜悦，你只会想太好了，天上掉陷阱啊。帅哥还每天监督我早睡早起，让我跟他汇报今天吃了啥，我感觉自己雇了一个妈，但我已经有一个免费的妈了。健身实在是太辛苦了，每顿饭都要计算热量，一定要特别标准化的饲养自己，力求把自己的肉质养得特别柴。
而且经过我仔细观察呢，我觉得健身房啊可能是一个物理老师发明的，我就从来没有在一个地方见过这么多定滑轮儿。大家都练得汗流浃背，把一个哑铃举起放下几十次然后放回原处，连西西弗斯看了都会说，这做的是无用功吧这个。最怕的是你刚努力了两个月好不容易有点成效，结果遇到一个好久不见的老朋友，见你第一句话就是你是不是胖了。所以现在我就放弃了，我觉得一切都没有意义，再帅的教练都无法激励我了。我一想去见他还要戒糖戒油戒碳水，我就觉得算了，我还是戒色吧。自打办了健身卡，身体没有变健康，灵魂得到了升华。我现在饮食特别油腻，内心十分纯净。我也理解了自律给你自由的真正含义，就是只要我自律的不去想胸肌，我就可以自由的吃炸鸡。谢谢大家，我是鸟鸟。鸟鸟晋级成功。这场认为自己能直通吗？直通，我从来没有想，我就觉得我这次走定了。大家好，我是鸟鸟。啊，前几天我去拍了个时尚杂志。是的，时尚圈已经找不到人了。服装老师会频繁的给我调整衣服。每一次来他都会悄悄跟我说吸吸肚子吸吸肚子，而我都会告诉他已经在吸了。很多时候就是这样，你以为我在躺，其实我已经在卷了。今天我们聊躺和卷的话题，躺和卷怎么选，这个题目就给我们一种假象，好像我们有的选。我们之前思考过那种电车难题，是吧？一条铁轨上躺着五个人，一条铁轨上躺着一个人，问如果是你，火车该往哪儿开，是吧？但真到了社会上，我才知道，我决定不了火车往哪儿开，因为我就躺在铁轨上。我们这些脱口秀演员都躺在铁轨上，只有李诞在开火车。他想压谁就压谁，我们被李诞压，李诞被网友骂。我很少思考怎么选的问题，因为我知道每个人的选择范围都是有限的。小时候妈妈领着我进小卖铺问宝贝儿，你想吃薯片还是辣条呀，我指着老板背后说妈妈我想要那个电视，我妈说我是不是又给你脸了。这也让我想起我学二胡的过程。在我小学二年级的一天，我妈问我宝贝儿，你想学二胡吗？这就是我人生面临的选择。我妈没有问我在钢琴吉他和二胡里你想学哪一个，她问的是二胡你想不想学。在二年级的我听来，这句话就是这个脸你想不想要。所以我就被迫开始学二胡，学也学不在心上。每天我妈上班前会跟我说，我去上班了，你自觉点，该干啥干啥。我就知道我该看电视了。但我也没办法踏实的看，我会焦虑自责，会想我为什么这么不自觉，所以我就会一边看电视一边拉二胡，我给电视配乐。那时候在播家有儿女，有一集他们一家人聚在一起吃饭，夏东海不在，我一拉就感觉夏东海再也不会回来了。卷了很多年二胡好像也没什么意义，因为二胡不是一个适合展示的乐器，也没有办法吸引异性。你能想象吗，两个男生走在街上，突然一个碰碰另一个说，哎，两点钟方向，两点钟方向，有个女生在拉二胡，你有零钱吗？除了拉二胡，我也卷学习，拉二胡和做题，这就是儿时的我能为人生所做的全部准备。所以现在我的思维很简单，就是遇到困难就想刷题，包括参加脱口秀大会，我也总想如果有一套真题刷一刷就好了，最好有一本五年大会三年模拟。每次主题赛宣布主题，我听到的仿佛都是字数八百文体不限，诗歌除外，不要退赛。
有时候还有附加题是吧，已知云南白药口腔修护含树叶搭配活性炭牙膏帮助修复口腔黏膜损伤，问如何将以上信息巧妙地融入段子。这道题我已经答完了，有的时候如果不会做呢，把题干抄下来也能得分。但我到社会上才发现会做题也没有用，因为很多人生最重要的问题参考答案都是略，我和他能长久吗？略。我这么加班真的值得吗？略。我的人生能获得真正的幸福吗？略。我就感觉生活在嘲讽我，好像他说你想知道答案吗？就不告诉你。略略略略略。躺和卷怎么选？我每次坐飞机都会纠结这个问题，我每次上飞机都会既带着 U 型枕又抱着笔记本，低头写稿会想不行不行颈椎要完了，躺着睡觉会想不行不行工作要完了。我这个人就是躺的时候想卷，卷的时候想躺，永远年轻，永远左右为难，一切都是最不好的安排。所以你要是让我选呢，我会选躺，但如果实在让我卷呢，我也服从生活的调剂。我希望有一天我对生活的态度能像生活对我的态度一样，就是六六六六六。谢谢大家，我是鸟鸟。我是鸟鸟，进入晋级区。鸟鸟就是平时说最怂的话，上台说最硬的段子，每任效果都超级好，而且是一个高开高走的一个脱口秀演员。大家好，我是鸟鸟。我这个人呢很容易感到尴尬，突围赛我晋级了，其他选手都来祝贺我，建国跟我握手，我和建国握手，杨波跟我碰拳，我和杨波碰拳，呼兰也伸过来一个拳头，我握了握呼兰的拳头。你们握过呼兰的拳头吗？很尴尬，当时我就想好怕呼兰嘲笑我，但我又觉得他不会，呼兰可能会想哎呀我要是出剪刀就好了。有一次我坐电梯遇到两个女生啊，我一进去我就知道她们也很内向，因为我一进去就听到后面有两个声音，其中一个说可以吗，另一个说没事儿。然后第一个声音说鸟鸟，我说嗨，然后我们就都沉默了，那一刻就特别的尴尬。我觉得电梯是个特别适合体会尴尬的地方，如果你要体验恐惧你可以去鬼屋，你要体验尴尬就要进电梯，即便鬼屋里有一个电梯，你和鬼一起站在里面你也只会感到尴尬，你也只会说唉，你今天还挺恐怖的。我也很怕坐别人的电动车，因为我不知道该抓哪里，有一次我坐中介后面就只能抓他衬衣的两边，他衬衣又很紧就很难抓，他车又开得很急，我就说不好意思您能开得稳点吗，他说你能不挠我了吗。我就明白古人为什么喜欢骑马了，因为骑马骑马能抓呀。对，我最近写的梗就是这么的抓马，还能这么来。因为怕尴尬我就经常一个人待着，我就想一个人待着总不能尴尬了吧，直到有一天我投屏投到了邻居家。我正奇怪呢，为什么电视一直加音量还是没有声音啊，小区群里一个大哥已经崩溃了，说别投了已经要聋了。他还在群里发了我电脑桌面的截图，那一刻我就明白什么是精神走光。当时我看的是脱口秀大会，大哥还说这节目营销也太厉害了，没人看也不能硬往人家里投啊。你知道原来只要你是一个尴尬人啊，独自在家也是可以尴尬的。我就很羡慕那些大爷大娘，他们就不太会尴尬，他们很自我，他们可以旁若无人在公园里撞树跳舞，和老姐妹们摆成一个五角星。因为他们用五六十年明白一个道理，就是世界上绝大部分人的想法都不重要，
人应该只在意那些最重要的人，配偶啊，子女啊，广场舞的舞伴啊。我觉得他们活得比年轻人更平和，更洒脱，更明白人生的意义。我就希望我也能早点到达这种境界，到时候我就不怕社会性死亡了，我甚至可以社会性找死。我就跟中介说觉得痒痒吗，忍着。跟邻居大哥说给我把会员充了。跟呼兰说别装酷了，把手张开，我来出剪刀。我不想再内向了，我甚至要变得非常聒噪，让邻居都忍不住说鸟鸟不要再叽叽喳喳了，叫你鸟鸟不是让你真的变成鸟啊。总之最后呢，希望大家都能活得更轻松，少一点尴尬，多一些自在。谢谢大家，我是鸟鸟，请让鸟鸟送上天花板。大家好，我是鸟鸟，我也是在上海租房住哈，租房很麻烦，因为要去看很多房子，有时候上一个租客还没有搬走，我进去就要强装镇定，像一个视察的领导，说啊，柜门好用吗？啊，卫生间水压正常吗？行行，好住就行，啊，你住吧，啊，我租不起。但所有的房子啊，你不到真住进去的时候都发现不了它的问题。比如说我现在的房子住进去才发现，每天下午两点呢，都有成群的小孩在下面玩闹喊叫，谁能想到我花几千块在城市竟然能租到孩警房。刚租好房子的时候我有很多憧憬，看了很多家装视频，标题都是打工人一千块爆改老破小，就是里面有一个人拿着刷子二倍速这搓搓那搓搓，家就变漂亮了。但我自己尝试了才发现，我不想拥有他的房子，我只想拥有他的工作。究竟是什么样的工作回家不想躺着竟然还有力气刷墙？我就想这个博主这么热爱生活，他一定很不热爱工作吧。为什么我回家就只想刷短视频呢？同样都是刷，人家下班刷墙啊，刷完了开心，我刷短视频啊，刷完了想死。租房也免不了要搬家，我也是自己找搬家公司搬，没有交朋友，因为只要你找朋友帮过这种忙就会知道还是搬家公司比较便宜。但就怕遇到那种不正规的公司，当时我和师傅定好价格就开始搬，我也帮着搬，东西不是很多嘛，就很顺利，直到师傅抱着我的最后一件东西站在楼梯口说好累啊，能不能加100块。当时我看到豆大的汗珠，师傅头上一个都没有，但我就有点害怕，因为师傅知道我家住哪儿，是吧？那一刻我就想马上搬家，但我搬家还得再找一个搬家公司。我就希望我能长得高一点壮一点，这样我就可以毫无畏惧地跟他说你累了吗，你好菜呀。然后我就接过箱子背起师傅一起上楼。我就好希望遇到那种坐地减价的搬家公司啊，就是你这个箱子虽然大但特别轻，要不要给你减100块钱，就是你一个人住害怕是吧，我把眼睛蒙上给你搬。我也知道有时候我是过于谨慎杞人忧天了，我白天出门之前就把窗帘都拉住，晚上进小区就把耳机摘下来听周围的动静，收到快递要先把信息涂黑，开关门都十分迅速，我感觉自己好像一个特工。虽然没有很多本护照也没有一箱现金，但行为极其神秘，就是我的代号现在是张先生，街头暗语是放门口就好。我还会在阳台上挂男士衣服，门口放男士拖鞋，总之要想保障安全呢，要么假装我是一个男人，要么假装我有男朋友。我就很羡慕男生，他们本身就是一个男人，顶多需要假装自己没有男朋友。当然常年挂着男生的衣服呢，我自己也会试着穿一下，就真的很宽松很舒服。有一次邻居就问我说为什么总见你穿男朋友的衣服但从没见过你男朋友，我就需要一个机智的回答，我说啊，因为我男朋友进去了，啊，我公安局的亲戚抓的。
然后这句话就包含很多信息，你知道，第一，我男朋友不好惹；第二，我在公安局有亲戚；第三，我连男朋友都弄进去了，说明最不好惹的其实是我。所以为了安全呢，我现在交朋友也很功利，只结交25到30岁的精壮小伙儿。就是如果谁能正好穿上我放在门口的鞋，谁就是我的真命天子。小北听完我的处境，义愤填膺说一定要帮助我，就是愿意给我两双他的旧鞋。可能这就是脱口秀演员吧，解决不了问题，只会瞎幽默。谢谢大家，我是鸟鸟。鸟鸟进入总决赛，恭喜！鸟，我保八争七吧，我。可以可以。大家好，我是鸟鸟。啊！谢谢谢谢啊！愿你快乐不止5分钟哈！一个美好的祝愿。但大部分人一辈子要活20000多天，所以5分钟是其中的576万分之一。祝福如果过于保守呢，就不如不祝福。你这就相当于跟人说恭喜发财，不值5毛钱。但我也理解，因为快乐其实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反正在我家，从小我一快乐，我妈就会跟我说别嘚瑟了。我考了100，我妈就说小心乐极生悲。我要考了99，我妈就说你看乐极生悲了吧。我妈总是很怕我乐极生悲，笑死，我现在根本就不乐。我平时的生活状态只有3种，中杯、大杯、超大杯。鸟鸟是大师。甚至接受夸奖我都很难开心，因为我更习惯于接受批评。现在看到网上有人说鸟鸟妈妈爱你，我就觉得哎呀都会过去的。看到网上说鸟鸟的表演太差了，我就觉得啊妈妈爱我。人们都说小孩无忧无虑啊，但我当小孩的时候也没有快乐过，因为我从来没有叛逆过。我最叛逆的行为就是和我妈讨论其他小孩有多叛逆。我最叛逆的想法是有没有可能纹身但不被家长发现，有没有那种肉色的纹身，或者在胳膊上纹一个蚊子包。到了冬天别人问这个天气有蚊子吗，我就说不是，这是我的纹身。我都想过能不能跟纹身师商量一下，就是我给你钱你给我纹身，但是纹到你自己身上，然后我想跟同学炫耀的时候呢你就过来一趟。总之我从小是个比较中规中矩的人，长大了也比较内向。但有网友说真正内向的人呀也根本不会上台，在这里我想说对，我就是装的、内向是我演出来的，他们都是来争大王的，只有我是来当影后的。为了装内向，我说一句话总是最后两个字声音特别小。别人问我中午吃了啥，我说我中午吃了烤冷面。他说啥，我说我中午吃了烤冷面。虽然他吓了一跳，但还是不知道我中午吃了啥。我用这个方法迷倒了很多人。我这不是真正的内向，我这是科技与狠活呀，哥们儿。还有人问我是不是李诞的妹妹，说我是不是李鸟哈、我真是奇了怪了，我要真是他妹妹，为什么他不能跟我姓，叫他鸟蛋。
你们看网上其实有很多积极的声音，但我记住的只是这些。朋友说我是个悲观的人，我不这么认为，我认为是其他人过于乐观了，他们只会被困难打得措手不及，而我在困难没来的时候就魂不守舍了，正要等到困难真正来临的时候呢，大家都吓得要死，而我已经十分明智的死透了。我觉得我虽然悲观啊，但他们也只是在傻乐。我朋友说你倒不是傻乐啊，你这是傻悲啊。在我这种悲观的人眼里啊，快乐基本也就两种情况啊，一种是应该干啥但不用干了，或者不应该干啥但干了，我是说在合法的前提下。比如说现在你觉得应该给别人投票但你没投，或者你觉得不应该给我投票但你投了，你就会觉得快乐。不但你们快乐，我也会感到快乐。我最快乐的时候其实是闹钟响了但我把它按掉，但我选择的是五分钟后提醒我，这五分钟是最快乐的。所以快乐其实很简单，只要你上班可以迟到十分钟，你就可以快乐不止五分钟。所以最后希望大家凡事都往好处想，尽量傻乐不要傻悲。谢谢大家，我是鸟鸟。我们来看一下四位在第一轮的得票情况吧。哇！194、192、189、180。哇！我是本季最后一个演出的演员，能在这个位置演出也很有意义。就是希望我以后有更强的脱口秀能力，能演这个压轴的位置。大家好，我是鸟鸟。最后五分钟我想说，我现在好害怕呀，我怕我真的拿冠军。因为我觉得我的能力还不够，此外我也不想成为史上评分最低的一届脱口秀大会的冠军。那样的话我就是最水的一届冠军，我就是一个水军。但我要是没有拿到，我就连水军都不如。我怕我要是拿了冠军以后就再也听不到实话了，观众要是笑了他们就说因为我的段子高级，观众要是不笑他们就说我的段子太高级了。我觉得段子没有高级低级之分，我的段子也并不高级，他们只是比较完美而已。我怕我拿了冠军就没法面对其他演员了，我怕他们会想我怎么连他都比不过呀。我希望他们能想他今年拿冠军是因为效果今年该捧女的了，这样我就能安慰他们说没事儿，还有机会，咱们争取明年做个女的。我这个人就是很容易焦虑，好事来了我都害怕。为了克服这一点呢，我看了一本书叫《焦虑的意义》，看到第294页，终于找到了应对焦虑的方法。书里说幽默可以对抗焦虑，原来我之所以焦虑是因为我还不够幽默，看完我更焦虑了。有的时候我太过焦虑，连淘汰了的演员都看不下去了，都来安慰我，还帮我改稿，我觉得他们都好善良，我也好善良，我都不嫌弃他们。我怕我要是真的拿了冠军，我妈就会天天晒娃，但我和一般的娃不一样，我是一个成年的娃，我会感到羞耻。甚至现在我妈已经开始晒了，她会在亲人群里发鸟鸟脱口秀的文本分析，但没有人回复她。
我三姨在群里发养生妙招，我姐在群里发团购链接，看得出来我们家只有我妈一个人注重文本。我怕我拿了冠军也还是找不到对象，那我就更怀疑自己了，我这个人是不是短板太短了呀，我的桶是不是裂开了呀。我又怕我说这个事儿，有人说这么优秀了怎么还在愁找对象的事儿呢，我又怕我说了这个事儿，有人说他怎么能说自己优秀呢。我怕现在弹幕里都是你的害怕太多余了，没有办法，我这个人就是杞人忧天，一颗红心，二十手准备。我最害怕的就是我说了自己的害怕，你们就知道了我的害怕，就会来嘲笑我，但我更怕你们不笑，因为对脱口秀演员来说，你们要是不傻乐，我们就白傻杯了。不说了，不能再说我怕拿冠军了，再说下去大家就会觉得我装，觉得我矫情，最重要的是怕什么就会来什么。谢谢大家，我是鸟鸟。其实这一季最让我开心的是我这场演好了，演了这么多场，终于有一场我觉得心里有底。哇！恭喜鸟鸟，恭喜鸟鸟年度亚军。就是。谢谢大家吧，我看一下。就是走到这儿真的已经很满足了，然后谢谢所有帮我改过稿的朋友们。我觉得就是确实有的时候大家觉得挺不容易的，但是我的内容导演告诉我一句话，就是你觉得难受的时候，时间在客观上是会过去的。我觉得很有道理。然后谢谢所有的观众吧，谢谢大家。然后谢谢大老师鲁豫老师，就是因为看了我不止一场演出，然后每一场都在鼓励我，然后也谢谢鹿晗老师，谢谢谢谢。然后也谢谢所有其他演员，因为我在这一季比赛我没有演过难受的位置，就每一次排顺序他们都先问我说你想演哪个地方，所以我觉得我确实得到了很多人的照顾，我也很幸运，谢谢大家。来，恭喜鸟鸟年度亚军。哇，我的歌打发，谢谢鸟鸟。厉害。我觉得对我来说就是像跑步跑到中间非常累的阶段挺过来了，大概是那个感觉，就很有成就感。文本表演就是你感觉他异常的勇敢坚定，他是其实是直面了所有的问题，他自己的恐惧，所有的批评。今年是很幸运，然后也得到了很多演员的帮助，然后观众都还挺欣赏我，挺包容我的，因为其实努力的演员也很多啊，可能不是每一个都能得到这么多的关注。我会继续努力讲脱口秀。